3月30日，根据 YG 方面消息 ，BigBang 在去年12月大阪京瓷巨蛋举办的公演 Live DVD 蓝光，分别摘得了3月28日日本 Oricon 的综合 DVD 日榜、Blu-ray 榜这两个榜单的第一位，充分证明了 BigBang 在亚洲的超高人气和地位。最重要的是，此次的 DVD 和蓝光包含了成员 TOP 入伍前最后的演唱会现场盛况，很是特别。这对粉丝来说更是具有很深的意义。当得知欧巴们取得了如此好成绩，粉丝们纷纷激动的呐喊：“这是 BigBang 的时代！” Get all the knowledge about the G's gone.